做咱所敬听的这位大平安，咱即时要来传递现在去北京的信息，咱要来唱一首进前应该无啥听过的诗歌，好，531首，这是一首希腊雅的旋律的诗歌，真有意思吼。咱需要先读歌词，要毋过看迄毋知要怎读，我有偷偷好好练一下吼。咱来试看卖，吼，来预备来，咱着欢喜唱歌，呼啦吉嘛，咱着欢喜跳舞，加啦有啊嘿，咱着欢喜唱歌，咱着欢喜跳舞，呼啦吉嘛，加啦有啊嘿。迄有迄啥？吼，迄咱信息提信息吼，下骹有写3字的字，吼，呼啦吉嘛甲加啦有啊，迄是希腊雅的口语的讲的话，安尼解释嘛听无？有一种专家的形容，伊叫做多义语义词。真趣味的是，咱等下唱的时阵，咱着欢喜唱歌，然后唱一句“加拉吉嘛”，对无？啊，哈拉吉嘛，迄后壁念迄希腊雅音吼，头前讲啥，后壁着讲对，就是安尼，吼。所以活到第20的时阵，咱着学落上帝。共款，阁是讲头前是对的啦，所以伊会当形容这形容迄，所以反正咱唱的时阵欢喜唱歌着大声唱，安尼就对啊，吼啊，所以伊真奇妙，真趣味，然后咱先来听看卖，唱看卖，着安尼，先慢一点点，然后我们等一下再快一点点，好，预备，来。咱着欢喜唱歌，呼啦吉嘛，咱着欢喜跳舞，加啦有欢喜，咱着欢喜唱歌，咱着欢喜跳舞，呼啦吉嘛，加啦好，跟得上吗？免强，我是觉得我们要快一点点，要不然等下跳舞就卡在空中那个。好，等先旋律熟一点，我们等下再加一个厉害的东西。好，预备，第一站就好，预备，来。咱着欢喜唱歌，呼啦吉嘛，咱着欢喜跳舞。好像还行哈，好，再快一点点。好，预备，来。咱着欢喜唱歌，呼啦吉嘛，咱着欢喜跳舞，加啦有欢喜，咱着欢喜唱歌，咱着欢喜跳舞，呼啦吉嘛，加啦有欢喜。好。头拄我毋知大家唱的时阵，敢有听到一个真奇妙的音？敢有？没时间注意我唱什么。好，咱来看，咱着欢喜唱歌，呼啦吉嘛。哇，厉害啊！咱信息无写出来。来，你手头有信息的紧摕，紧摕这，因为这拢无写出来啊。减少做，差介做无怪。好，赶快有圣诗的拿圣诗，才能唱出真正希腊雅的感觉。认真，因为它那个音都没有标出来。如果我们有看到那个呼啦吉嘛，又有一个画起哩，画落去的，
刚看到信息的谱，它就是下滑音，然后搁后一句，嘎啦有啊嘿，滑上去。好，这个都没有写，所以有拿谱的就来唱，没有的就只好听别人唱。好，所以有看到这样子的就要下滑下去，有这样就滑上去。好，咱来试看嘛，预备来。咱着欢喜唱歌，呼啦起舞，咱着欢喜跳舞，甲啦有欢喜，咱着欢喜唱歌，咱着欢喜跳舞，呼啦起舞，甲啦有欢喜。知道刚刚有听到什么神奇的音了吼？所以看谱的就知道发生什么事，没有就只能唱感觉。好，来第二站来试看嘛，预备来。咱就一歌，咱就感谢无山，甲啦有欢喜，主海永远无停，阮地地到万世。歹势啊！头前我一个看到第三集，手恁甲恁无共的，可以吼。好，咱真紧吼，因为只有4集，啊，咱就安尼练一遍，第1集去到第4集。好，预备来。咱就欢喜唱歌，呼啦起舞，咱就欢喜跳舞，甲啦有欢喜，咱就欢喜唱歌。就欢喜跳舞，呼啦起舞，甲啦有欢喜，咱就好路上帝，呼啦起舞，咱就感谢无山，甲啦有欢喜，主爱永远保持，阮地地到万世，呼啦起舞。咱就日日辛苦，呼啦起舞，咱就心上拥抱，有欢喜，阮用主大慈爱，真心真意奉献，呼啦起舞，甲啦有欢喜，咱就传播福音，呼啦起舞，咱就本地真高，甲啦有欢喜，福音传遍地海，真根不就绝对，呼啦起舞，甲啦有欢喜。今日圣经真趣味，信息嘛真趣味。好，咱即是来唱信息第24首，来唱一首咱较实的信息吼。咱唱第1集就好。他考我，好了，可以了，预备，来。歌幸福路之光兄弟，万里花百里可以，修会一地下面望，望着我开滚光。好，咱看一个第4集的歌词，人若8月20夏天，花草无生，大风吹来就扫清。虽然人类历史变迁上。
来啊，咱来鞠躬敬拜伊，咱来跪拜创造咱的上主，因为伊是咱的上帝，咱是伊牧养的羊群，是伊照顾的子民。这时，请撒个来唱圣诗第24首，圣诗第24首，我心俄罗至悬上帝，会将车起立。这时，请咱来读尼西亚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万是独一全能的上帝，创造天地，一切有看见无看见万物的主。万是独一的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伊一切世界以前对的生命，对上帝出来的上帝，对人出来的根，对真神出来的真神，是生的，毋是受造的。甲地人质同体，万物对伊来创造，伊为着
会众请坐。这时，咱三甲来启应文第40篇，启应文第40篇，就是以赛亚书第6章。我来启，大家来应。我有看到主坐伫宝座伫真悬的所在。伫伊的周围有西拉兵天使徛伫树后。圣哉，圣哉，圣哉！万军的统帅上主，伊的荣光充满全地。门经因为呼应的声震动。彼时我讲，因为我是嘴唇无清气的人。我的目睭有看到王，万军的统帅上主。有一个色拉弗天使，我来我遮。大顶，叫遮个拖，将拖捂我的嘴唇，讲：你的罪过已经除去。我阁听见主的声讲：我通找啥人？我就讲：我伫遮，请找我。这时三甲来祈祷。慈悲疼叹的上帝，阮感谢俄罗你，感谢你保守阮的生活，互阮得到对你来的平安甲喜乐。阮常常得罪你，无照你的心意来行。求你赦免阮的罪过，互阮诚做新创造的人，生命得到更新。阮知，伫即个充满不安的世代，只有外靠你，才有真正的平安。求你大能的手，安慰受惊吓的人，互人的心重新得到盼望。阮也向你恳求，帮助阮有勇敢佮充满怜悯的心，彼此相疼，亲像灯台照出你真理的光，诚做合你心意的器具。当阮恭敬来到你的宝座前，诚心敬拜俄罗你，求你即时引带阮入你的圣殿。感恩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主名来求，阿门。早甲来看上帝话，记载伫出埃及记第9章第13节到35节，出埃及记第9章13节到35节，我来读。上主对摩西讲：明仔载你着透早起来。去徛伫埃及王的面前，对伊讲：上主，希伯来人的上帝安尼讲，着放我的子民离开，互因通敬拜我。即边我要互搁较严重的灾难临到你甲你的人神以及人民，互你知，伫普地的无一个会当甲我比。现在我若伸手用瘟疫攻击你甲你的人民，你就会对地上受消灭。总是为着要互你看见我的权能，互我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我才留你的性命。毋过你犹原阻挡我的子民，无放因离开。当明仔载即个时，我要讲极大的冰雹。对埃及开国以来，毋捌发生过。现在你着派人将你所有伫田野的人甲精尸，拢带去安全的所在。遐个留伫室外的，无论人还是精尸，拢会互冰雹电死。埃及王遐会敬畏上主的话的人神，就将伊的奴仆甲精尸带到安全的所在。
毋过，遐个无将上主的话看做要紧的，就将因的萝卜甲情丝留伫田野。上主对摩西讲：“你5天伸手，埃及全地就会有冰雹落伫人、情丝甲田野所有的菜蔬。”摩西举伊的拐仔举天，上主就予埃及地有雷公四若落冰雹，炮伫落，阁有四若，情形非常严重，对埃及开国以来毋捌发生过。伫埃及全地冰雹拍所有伫田野的人甲情丝，阁毁坏园里的菜蔬，拍断野地的树木。只有以色列人徛起的高山地区无落炮。埃及王派人叫摩西甲亚伦来，对因讲：即遍我犯罪啦！上主是公义，我甲我的人民做毋对。上帝的雷甲冰雹已经到额啦，且为着阮祈求上主，我要准恁离开，恁毋免阁留伫遮。摩西对伊讲：我一个出城，就要举双手上主祈祷，雷要煞，冰雹会停，安尼要互你知，大地拢属于上主。毋过我知你甲你的人神，犹无真正行为主上帝。迄时麻甲大马拢受损坏，因为大马已经出水，麻嘛开花。毋过小马甲粗马无受损坏，因为伊也未大丛。摩西离开埃及王出城，举双手上主祈祷，雷甲冰雹就停止，雨嘛无阁摒落地面。埃及王看到雨、冰雹甲雷拢停止，就阁犯罪。伊甲伊的人神拢硬因的心。埃及王是硬，毋放以色列人离开，拄照上帝对摩西讲。即时赞美，请圣乐队。因欢喜颂赞圣歌。正道，即时请吴牧师来正道，伊要分享的是歌地，互上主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
微微哦，有声。做来说，今天是为大家平安。感谢上帝稳定，互咱会当三个主持来敬拜伊。若是8:50左右来到教会遐这应该有发现今日信息有一首真特别的诗歌吼。头拄听圣歌对吟的诗歌有好听无？敢若只有2个人伫遮。咱伫教会内底会当透过无共款时代的诗歌、无共款族群的诗歌来学乐敬拜上帝，真水吼！无人教我有共款感受，伤久无听我讲道问问题，大家拢戆戆，惊着啊！好，袂要紧，等下恁着关系，我阁会继续一直问。好，当咱吟唱的时，其实就是做伙学乐上帝真水的时间。咱伫教会内底会发出甚物款的声音？学乐，还是批评？还是啥？只是要邀请咱分享带上帝祝福的声音，甲边仔人三甲分享。请你甲边仔人握手讲平安，愿上帝赐福互你。这样袂混。支持邀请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上帝，阮感谢你的赏赐，极大有恩典伫阮生命中间，互阮今早起，会当过一遍，做伙来敬拜，合适服侍。求圣神做工，开阮的心，阮的耳孔，阮的目睭，真实来领受你的话语，照你的旨意来行，伫你的面前，恩献就恳求祈祷，靠主圣名求，阿门。好，搁来问问题啊！若是今日有人来问你一个问题，你为虾米换地？你会怎样来回答？即马免甲我讲，有可能有人回讲啊，为着家庭啦，好，为着工课，为着责任，有人嘛有可能真诚实的讲，我嘛毋知啦。要毋过今日圣经上。上帝亲自来回应这个问题，互怪名伫全世界受宣扬，国家留你的性命。这就是今日圣经讲到的主题吼，挂地，互上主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伫第7个灾难鞭炮临到进前，上帝搁一摆吩咐摩西。透早就要去见埃及王，咱做伙来读第9章的13节到14节的圣经，做伙来读。请上主对摩西讲：明仔你着透早起来，去徛伫埃及王的面前，对伊讲：上主希伯来人的上帝安尼讲，着放我的子民离开，互因通敬拜我。即便我要互搁较严重的灾难临到你甲你的人生以及人民，互你知，伫普天下无一个会当甲我比。而且讲明啊，即便会有搁较严重的灾难，要安怎？互你知影，伫普天下无一个会当甲我比。这16节其实会当讲是这10个灾难中间真关键的一句话。上主对埃及王讲啥？来做伙来读16节，请。总是为着要互你看见我的权能，互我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我才留你的性命。和合本，我才留你的性命，将伊翻译做存立。我想半步这台语要毋知要安怎讲吼，这个词伫希伯来原文的中间吼，意思真深。伊毋若是咱活地，咱会当放弃安尼哦。搁较清楚的讲法是讲安怎？被徛在、被保留，或者是安伫某一个特别的所在。所以上主的意思是啥？我要互你留伫遮，是有特别的目的。15节其实有记载一个
概念，上帝讲啥？我若伸手用军刃攻击你，甲你的人民，你就会对地上受消灭。上帝有伊的主权，咱前2礼拜听迄足长的圣经有足侪灾难对无？上帝若伸手用啥来攻击，因着受消灭。也毋过，这是因的性命留地，是因为上帝爱互埃及王甲因的人生人民看见上帝的权能，互上主的名会当伫全世界受宣扬。所以埃及王会当留地，毋是伊偌强啊！才有人来看，对埃及的规个帝国，足强的、足勇的。所以因诚做落咧，以色列百姓伫遐受压迫诚久啊。也毋过要紧的是上帝留因的性命。咱应该有一个概念吼，埃及王一直想讲家己是真强的生命，甚至是历史的中心，世界历史拢是靠伊来维持的。也毋过上帝却要透过这个灾难来拆毁伊的神性，拆毁伊的权威。真奇奇的是，经过头前已经6个灾难啦，也毋过第17、18怎样记载？上主对埃及王讲啥？咱做来读到预备来。毋过你的余冤阻挡怪子民，毋放因离开。埃及王犹佫活伫家己世界中间，看袂见迄只真正是掌管伊性命迄双手，就是上帝的手。上帝虽然有安尼宣告，18、10是安尼记载，对埃及开国以来，毋捌发生过极大冰雹的灾难。也毋过，伊嘛是灵敏的主，伫要审判进前，伊互因有一个会当保存性命的方式。上主是安尼讲，19、10咱做来读到预备来。现在你着派人将你所有伫残野的人甲精神，拢带去安全的所在，遐会留伫室外的，无论人也是精神，拢会互冰炮定死。哦，定落死啊！定死，会当选择的。你想一下，你有听到？你会当听到有可能有灾难来，无你就将遐带到安全的所在。若是阁留伫外口的，就会互冰炮定死。这个时阵，圣经记载，大家听这个经过了后，有2种完全无共款的反应。第一种是啥？20咱来读到预备来。埃及王遐会行为上主的话的人神，就将因的奴仆甲精神带到安全的所在。亲爱兄弟姊妹，咱要注意哦，这边讲话对象是啥？是遐埃及人呢？遐行为上帝、听叹上帝话语的人，毋是只有以色列人才有这个权利的。若是这埃及人愿意听，然后行为上帝，有所行动，会当得到拯救。也毋过有第2种人，咱来看20、10做伙来读，预备来。毋过遐个无将上帝话看做要紧的，就将因的奴仆甲精神留伫残野。就是这个感觉无要无紧的人，想讲明仔早起时日头赶快会出来，咱日子就照安尼过，因着选择继续照伊家己想的，我就安尼生活。好学本有一个词形容第2种人是无将上帝的话放伫心内底。你要来思想吼，这个心吼，毋是只会当感受情感而已吼。伊反倒会当包括人的意志、人的理性，甲属灵回应的所在。所以无放伫心内底，意思毋是无听见哦，因拢听见啊。
也毋过，遐个无将上主话放伫心内底的人，是无愿意互上帝话来改变咱家己的。所以，伫遮上帝亲像画一条新的线来分别，到底什么人是属伊的百姓？安怎分？敢是看身份？敢是看地位？敢是看是倒一个民族？拢毋是呢，是看敢有行为上主的话，会行，嘛阁会去行，爱有所行动。则说圣经就有记载第7个灾难，真惊人。咱做伙来读看觅，这有诶汉字足趣味诶吼，咱慢慢来读预备来。上主就互埃及地有雷公四呐，落冰炮，炮跌落，阁有四呐，情形非常严重，对埃及开国以来毋捌发生过。雷公四呐，你会惊袂？冰炮，咱敢有经历过落冰炮伫咱身上？较少啦吼。科学家有一个形容吼，就是水汽安怎。啊，毋过听讲有足大诶、上大诶，到资料我看到啦，2公尺，惊死人。我毋知迄安怎。毋过，这圣经记载讲，这足严重诶，而且是埃及开国以来毋捌发生过诶。埃及历史嘛真长吼，咱应该知影吼。虽然历史安尼小可读一下，毋过从来毋捌安尼发生过。这个雷公迄个声音吼，伫圣经中间定定在上顶上帝三个同在的意思。透过迄个声音，互你知影上帝伫遐。也毋过，即时有雷公、四呐。冰炮全部做伙，就彻底改变人会当了解过去伊经历过自然的环境的规律。冰炮的灾难证明一项代志：真正管理天地的，毋是埃及遐侪的生命。过去咱听过牧师分享的时阵，讲吼气候的啊、农作物的种种的，毋是真正掌管天地的，是上帝。是主上帝。然后7个灾难，其实上帝用一种真特别的方法，有分别的保护。咱会当看后一面吼，全埃及拢在承受真大的灾难、真大的冰炮的攻击。要毋过26写啥？做来读预备来。只有以色列人徛起的高山地区无落炮。想象一个情景，埃及人全部雷公四呐。当然，高山地区听会到四呐声，应当也会到。吼，雷公的声四呐看会到，要毋过无落冰炮呢。以色列人徛起的所在完全无。所以，上帝是用这条真清楚的界线来宣告，伊是全地的主。然后，伊阁会当保护伊家己的百姓，只有迄个所在无，其他的拢有。亲爱兄姊妹，咱应该需要停落来想一下，共款拢听到上帝话，人的反应哪会差遮多？为什么有人是敬畏上帝，随时有行动？就将人甲人生带到安全所在。要毋过，太有一寡人安尼听而已，继续留伫产业。这两个差别，毋是啥物人圣经底是较侪的，是心的态度。咱共款听上帝话，几若年去啊吼，要毋过咱的反应是啥？咱的心。是毋是愿意为着上帝话省一寡空间，会当留伫咱心内底？当第7个灾难冰雹甲雷公四呐安尼来的时阵，这个真骄傲的埃及王竟然第一摆公开的承认伊犯罪。伊安怎讲？咱做来读27章，请这边我也犯罪啦。
上主是公义，我的人民做毋着。咱若是安尼一个听，会有啥物款的感受？啥物款的感受？听起来敢若是一个愿意悔改的人，真敬虔吼，对无？佮讲上主是公义的呢，对无？要毋过这检是真正性命改变，毋是。摩西一个就看出来，这个埃及王真假写伊的咯，真假。摩西讲啥？来，咱做来读33请。毋过我知你甲你的人生，要无真正惊鬼上帝。头前讲了，敢若是真的呢吼，真的到，即边我犯罪啦，上主是公义的，我甲我的人民做毋着，要毋过毋是真正改变会互人发现。个人34章左右写，咱做伙来读到预备来。埃及王看到雨、冰雹、甲雷拢停止，就搁犯罪。伊甲伊的人生拢硬因的心，哇！搁犯罪啊！这有一个词吼，我搁袂晓用台语来读。功利性的悔改，是咧讲啥？即种的认罪，毋是伊真正知影家己犯罪啊，亲像是因为惊会痛，受到刑罚。迄毋是一种性命的幸福，就是想讲，敢会当减轻一寡即个罪带来的苦楚、痛苦，会当改变即马的苦境。亲兄姊妹，灾难确实会当带来真大的惊吓，一遍搁一遍灾难，互法律会惊啦。也毋过，无一定会当带来性命的改变。这个认罪有时只是承认家己敢若踢着铁棒，我拄着困难。也毋过真实的悔改，是将咱性命主权彻底交互主。无共呢，咱若是真正只有看30章，27章，敢若是真诶有悔改啊，也毋过是假的。然后这段圣经章，咱中文看袂出来，也毋过希伯来文用3个词，一步一步来描写，法老心是怎样定酷酷。第一种是拒绝。人主动抵挡上帝，有听到上帝话的时阵，有一寡管教的时阵，我无要顺服，无愿意改变。下骹个中的是敢若麻痹啊，心变甲足叮当的，因为埃及王一遍一遍看到对上主来承诺，才会灾难，对无？也毋过，你听，已经麻痹啊，已经无被回应。第三种，我感觉那个台语较好，就讲顶酷酷啊吼。人真长的时间拢拒绝，已经麻痹啊，上帝就出在伊啊，互伊的心彻底变甲顶酷酷，已经无悔改甲倒转来迄种的气力啊。其实埃及王伊的性命的立定有在提起咱，伊的心嘛是毋是一遍就变遮定啊，变遮硬？伊是一遍搁一遍拒绝上帝了后，然后开始上帝讲啥，伊嘛无要认真听，嘛无要回应。伊的心虽然因为麻痹愈来愈叮当，也毋过完全被阻挡上帝荣光，甲上帝名声被宣扬。埃及王想的是伊要食做历史的中心，伊坚持无要放手，也毋过上帝透过拍断伊的想法，伊的骄傲，互伊家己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
上帝旨意无论如何，拢会成就。也毋过差别就伫，咱是要亲像埃及的王，安尼一届一届上帝甲伊攻击，才要转变，也是咱主动要加做引光上帝器具。亲爱的兄姊妹，咱做伙来看这段圣经，才真趣味。而且要准备讲道的时阵吼，我早起是甲圣歌队兄弟搁咧分享。冰雹是啥？华语的冰炮啊！人家讨论半部这配音吼，是要安怎讲？这款真奇妙、真大的灾难临到，也毋过要紧的是在提醒咱啥？为着要互你看见我的权能，互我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我才斗你的信仰。咱旧年已经庆祝140周年吼，到今年11月的时阵就141年吼。咱共同经历遮侪历史的中间，这句话嘛真做对咱的提醒呢。好好想一下，为什么上帝要求互这间教会存在？敢是因为伊已经起好啊？一定毋是嘛？咱知影欧洲诚侪足水的礼拜当了无？敢有伫礼拜？无人啊，对吧？毋是我凊彩讲的吼。上帝为什么互咱即个群体今日即个事伫遮要求存立？咱绝对毋是过去哇！咱有偌济人、偌济聚会，有偌济诚水的历史传统，拢毋是嘛吼？唯一的答案是，上帝愿意使用咱即群无完美的人，伫即个世代，诚做伊福音的见证。埃及王的故事嘛是历史，留互咱真清的提醒。今日咱的教会检测有可能有危机呢，毋是即个世代安怎变，毋是 AI 安怎，毋是外口的战争安怎。迄上大的危机有可能是咱的心变甲亲像埃及王共款，麻痹，搁叮当，变甲叮扣扣，无愿意悔改。咱有可能真正有参加足侪的聚会。也毋过心无搁较无真理啊！咱有可能有真侪好势，却无去迫切的祈祷。咱有可能真实来教会，就是安尼照步来真守规矩。偷偷甲恁讲一件足趣味的代志。咱圣歌队队员吼，今日座位头前有纸条写啥？请谁的声音比较大？翠萍姐帮忙念给我们听，很有气，大声点来。请保持端正坐姿，面朝前，不交谈，做榜样。刚有听清楚？好。为什么要安尼提起？圣歌队坐遐吼，做伙练歌，礼拜再开始。聚会了练歌，拜五搁练歌，有诶礼拜下晡，有诶拜三暗练歌，感情上好，然后会安怎？会安怎？恁都无看到，结果只有圣歌队家己发现袂当呢。有时吼咧报告诶时阵，遐就一直讲话啦，所以咱机会甲咱提起。坐好食，看头前，莫讲话。咱有可能会想着一个提起，知影爱安怎？无讲真正吼，今日真知影足水吼。敢有了解我意思？要毋过，咱的惯势就是安尼，嘛袂要紧嘛。信仰真大的危机，从来拢毋知影有上帝，因为我相信咱拢知影有上帝吼。要毋过有可能就是惯势有上帝，却无要顺服主。哇！今日咱真正需要的是
真心悔改，真心互上帝话来改变。其实上帝互咱一寡条件，无论是较年长的安怎，诚做模范嘿，台语安尼讲较清楚吼。想一个，我所有的，是毋是诚做好的见证？少年的，嘛想一个，伫新的世代，我是毋是得当心正即个使命，继续宣扬上主的名？大家灾难一个一个来，今日的真正足叮当的，咱爱想象迄个画面。上主审判临到的时阵，是官领互人惊吓的。要毋过上主的保护嘛，还伫遐。若是埃及遐会愿意听上主的话人，受到保护；上主的子民受到保护。要毋过，咱是受到上帝保护迄个，还是亲像埃及王心意？听兄姊妹，愿咱会当搁一摆用性命来回应上帝呼召。咱活着，毋是要互咱的命互人知影呢，绝对毋是安尼，是要互上主的名受宣扬。咱后世毋是看哇，真有成就呢，是要来荣光上帝的名。但愿咱教会，无论什么款年岁的，咱每一天拢会当互上帝来更新，咱愿意转向伊，诚做上帝即个世代来显明伊权能的器具，互搁较侪人会当透过咱来认捌这位因果的主，请咱同心来祈祷。亲爱主上帝，愿杯搁一遍到你的面前，安尼祈祷，安尼求讨。做关关的性命是愿意听谈你的话语的，关关的性命挂地是会当互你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毋是讲看过去咱外交，毋是看过去亲像所拥有的一切，是阮的性命爱互你的话更新，阮当心伫即个世代宣扬你的名，伫你的面前，安尼就恳求祈祷，靠主性命求，阿门。求主将你的话刻到伫我心。这时，请三角来吟圣诗531首，圣诗531首，咱着欢喜唱歌，会众请起立。唱歌，呼啦起舞，咱就欢喜跳舞，甲人有欢喜。咱就欢喜唱歌，咱就欢喜跳舞，呼啦起舞。
请坐。即时来奉献，请柯明伟、傅奇芳技术来示献。会将车起立。咱三脚压头来祈祷，听阮的天父上帝，感谢你的恩典，不是阮兄弟姊妹，只是来到主你的圣殿来敬拜阿罗你。阮奉献淡薄的金钱，做教会的事工所用，求主你来降纳。祈祷感谢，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名求，阿门。伫报告的台生，请来读今仔日的金句，嘛是有周报的新书单的下面，我读一摆，请会众读两摆。总是为着要互你看见我的权能，互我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我才留你的性命。出埃及记第9章16节，请。总是为着要互你看见我的权能。互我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我才留你的性命。出埃及记9章16节，总是为着要互你看见我的权能，互我的名伫全世界受宣扬，我才留你的性命。出埃及记第9章16节。我才来看周报。周报的第1页，下周的施工人员团契聚会甲课程的时间，请咱家己来看。周报的第2页，小组聚会的时间，嘛请咱家己来看。奉献若有订单，请往办公室来更正。继续来看周报的第3页。本主日的消息，下半年度施工协调会。伫12点半7:02来召开，请中职团契首长甲服侍同工出席。会后散开中职会甲小会，请人员来出席。下主日的消息，三旗教会邱世荣牧师前来本会进度甲请安报告，请为着因的建堂的施工来代祷奉献。当日嘛有意欲，请咱来支持。
传道部会伫12点半701来召开车务员出席。教会消息：夫妇团契吕宏图董事长生命见证分享会，伫下晡今仔日下晡1点，地点是6楼的副堂，请兄姐踊跃来参加。暑假的音乐会的消息，请咱家己来参考，嘛会使来报名。告解消息：传说对决，当传说遇见现实营会，这是台北、大专甲德中的大专联合来办理的夜会吼。时间是8月28到29，地点是伫中华汽车人才培训中心。对象吼，若是恁出来有国中也是社青的，嘛会使来报名。报名费是一个人1500块，请到办公室来报名。时间到7月27号来截止。这时请牧师来补充报告。弟兄大家平安。今仔日伫周报顶头，我相信咱大家小可有看到有一寡无啥共款，特别是人的名的这个全名的这个未来应该阁会继续来改进，因为咱的东港有几位昨去参加中会所举办的这个个资保护法的个资保护法的迄个相关细则发现。咱袂当阁照过去安尼，虽然咱通常是用安尼来做征信，但是互大家知影讲，确实有记录着，总是恐惊安尼表达会犯着法，即摆目前的法啦吼，所以即摆是会用未来应该人的名中拢会藏起来，目的是为着避免违法这项代志，吼，所以。真正要了解咱的风险，也是咱的人的状况，请来这个办公室来进一步亲自了解。第二项就是有关系迄个破病的关心这项代志，其实伫昨昏的迄个会顶头嘛有一寡说明，所以未来包括咱要问讲，什么人破得什么病？真歹势，办公室有可能会当拒绝讲，无要回应这项代志，听有意思无？听有意思吼？因为假使啦，逐咱讲有可能会违法，所以咱用所以变做阮会真细致才会细节的部分，所以嘛要拜托咱大家。会当用真上好要关心来找我啦吼，问我讲什么人安怎我会当讲，我会当就我会当讲的，我会尽量会请大家为这个咱的兄弟姊妹做伙关心祈祷，安尼吼，这是头一项的补充报告。第二项就是伫咱周报顶头有夹一张山徛教会的。请安函包括山徛教会，其实我毋知影是毋是安尼读较好势啦吼，因为这是客家中会的山徛教会的请安函以及牧师的来请安的函。对旧年开始，我就咧邀请正兄弟姊妹，也是正当讲咧思考。到底桃园教会，咱的教会要正做什么款的教会？其中我开始伫小会内底以及中职会内底咧讲一个概念。我讲咱的教会当正做教会的孵化器。这是一种现代公司的讲法啦吼，现代科技也是讲现代公司迄个讲法，其实是咧讲。原因真简单，就是会当正做正教会的祝福，祝福正教会，毋那是互咱的教会中大到敢若，其实咱教会也袂到大到安怎，总是一个教会大，毋是
宣扬咱的名声。听有我的意思无？一个教会单，毋是宣扬咱的名声，是互所有的教会拢得到宣扬。每一个教会当伫伊所伫的所在得到宣扬，这才是我相信阮渐渐咧正做桃园教会的意向其中的一个部分。所以对去年开始，小会就开始会接纳这个，特别是阮讨论过，感觉讲应该爱接纳，就亲像山徛教会这种弱小的教会，因差不多聚会人数差不多30人尔。特别区世营牧师伫15当前、16当前是真做咱的神学生。所以伊写批来。伊讲有通过无通过拢不要紧，小会就感觉讲咱应该爱接纳即款的教会，所以伊就特别写即张函、即张文来请安。所以咱家己看啦吼，我无要照伊的描述，然后我嘛来邀请我讲咱教会既然30个人尔，那安尼是毋是无规气来野外礼拜？咱的教会野外礼拜啊？伊讲好哦。所以后礼拜，因是山徛教会30个人做伙来献诗，甲咱做伙做礼拜哦。所以是因后礼拜对山徛教会来讲，因是因的野外礼拜，听有意思无？好，所以真趣味哦，咱会当，所以这张函放伫遮有一个意思是，请咱会当为这个教会，为这个牧师。以及为着后礼拜，咱做伙敬拜来祈祷，听有意思吼。所以后礼拜因是野外礼拜，因是规个教会拢来，所有的人拢来，大概有33位左右会来到咱中间，甲咱做伙参与2场的礼拜。然后后礼拜这2场的礼拜，就是区世营牧师来讲道。所以请咱对这礼拜开始，会当为着这个教会来祈祷赏识。我讲，诚做正教会孵化器，可能迄个名词较无啥共款，但是这叫做诚做正教会祝福。咱教会会当做这个代志啊，但毋是人数免真多，总是咱会当做伙为着正教会祈祷。所以伫6月份，咱有安排山徛教会，然后伫7月底，咱嘛有安排。山脚教会会来咱的教会来为因的建堂募款，所以愿上帝帮咱扶持，互咱的教会真正教会，咱的教会的名会当哪水不要紧，总是互上帝的名哪大，这是我的意向。我对咱的教会意向嘛期待，会当更较侪人有即款的意向看见。伫咱的教会用一间教会用，其实无较够。那正教会用，安尼会当互咱的上帝名更较大传扬，这才是真正的福气。这是第2项。第3项要邀请咱大家来做伙为着暑期，特别7月份才会活动来祈祷，放伫遮。就是毋望咱会当一个一个为这个刷落来要发生伫咱教会中间这个活动来祈祷。除了祈祷以外，我嘛要邀请咱大家来会使参与，特别是第2项，这个教会堂教会的音乐营，欢迎咱大家做伙来报名，因为报名的时间到后礼拜，所以欢迎咱大家做伙来报名。音乐营以外，第3项，这个水银路教会42区的韩国日，要特别咱嘛会当邀请人做伙来，所以到时阵咱会伫7月份的时阵，我就会开放请咱的干事设计，互咱大家会当线上报名，咱会当统计人数啦，因为迄天会为咱准备中昼顿，就是因来会为咱准备中昼顿。这个水银路教会42区是因的教会专门为着台湾祈祷
即区拢为着台湾祈祷，所以因来大概只有停留短时间尔，所以会用遮来，所以迄天早起是有音乐营的成果发表，下晡时就是因伫这个所在有韩国日，所以欢迎咱大家会当咱附近的兄弟姊妹嘛会当招咱的兄弟姊妹做伙来参与。然后第4项甲第5项比较较实较属于青年的活动，总是咱若要来欢迎来参加，拢欢迎。这个树林暴徒音乐季，这是敬拜团，咱教会敬拜团邀请附近大概4、5间的敬拜团做伙伫这个所在的敬拜的活动。详时，迄个青年所有教会青年野队。这伫8月1号到8月2號，嘛会伫咱的教会，嘛是较针对青少年，所以愿上帝帮咱扶持，互这个活动伫咱的教会真正做宣扬上帝的名的上好的所在。祝贺蔡肯信息402首，信息402首，滚球主你引带我脚步，会将车起立。主要所求的稳定，天父上帝请他，信心感动，因带甲咱三个伫地，对即时直到因世代无尽，阿门。电乐律动。
请甲身躯边的人行平安礼，耶稣请你，愿你平安。